大家好，我是程飞，今天带大家去做一个足疗啊。主要是前两天我在连连周边游上抢到了一个49元的足疗券，80分钟的足疗。但是其实光是足疗肯定是不能够吸引我的啊，因为他家还有一个是自助餐，也在这个套餐之内。那咱看看他这个自助餐水平怎么样吧，走着。虽然现在还没有开始做服务啊，但是我感觉49块钱抢到的这个券真的是太值了。就这个环境给人感觉是够大上，我甚至不知道的话可能甚至以为得上1000块钱啊。然后它这还包括按摩，然后影视，一边看着电影，等看完电影之后还可以再去吃顿饭，太值了。现在这足疗的设备都藏在床里头了啊，我开始看这3张床，以为还没有足疗呢。这足疗按摩都做完了啊，有一说一，这摁的时候还是挺舒服的，都快睡着了啊。那接下来咱们就去准备吃自助餐了啊。做完足疗6:30出来，已经快没东西了，虽然还会陆续不断补充，但还是建议可以先吃饭。那么好的，咱们现在到这个正片环节了啊。哎，这筷子有点尴尬啊，我感觉我来的不是时候啊，我是5点到这儿的，然后按摩完了是差不多6:30，结果他正好是，因为他这儿也是5点开餐，结果就导致可能正好是第一波餐的这个结束了，我出来没什么吃的了，哎，我咱就还是先尝尝吧，栗子鸡，鸡肉有一点点偏硬。炒饭是已经凉透了，应该是牛柳之类的，黑椒牛柳，黑椒牛柳不错哎。你想，当你劳累了一天，有这么一口伴着带着浓郁酱汁的这么牛肉一入口，哇，真是超级满足。这洋葱炒木耳我还以为是凉菜呢，稍微有点突兀，没想到是热的。尝一个扇贝，扇贝肉不是很大，这粉丝倒是摆得整整齐齐啊，不知道是不是出锅时间太久，这粉丝已经都全都干了。这儿还有个凉菜的粉丝，味道不错，油稍微有点大。啊，它这辣椒好香哎！尝尝这碗鱼汤，里边还带着豆腐。没有鱼腥味儿，但是豆腥味儿有点重。汤还是很鲜美的，就是汤可以多盛2碗。再去盛点。我有点被气得说不出话了。我就说嘛，怎么会有人把这辣椒单独作为一个主菜摆在这里头啊？你要说这是个零食我还信，然后结果刚才我在去的时候发现他这个菜是，这个菜叫啥有点想不起来了啊，就是说这个菜原本它应该是有这个鸡肉在里头的，
但是我刚才第一波去的时候，它里边鸡肉都被挑光了，只剩下辣椒了。不过这辣椒确实好吃，这鸡肉也炸得脆脆的。比刚才那个栗子鸡肉要好吃。刚刚新放了糖醋里脊，我特别爱吃，肉多盛了点，咱尝尝。它好像是这个裹了淀粉之后，裹了面糊之后，没有经过复炸。它外边这层面特别的面，就是它这个外壳一点都不脆，口感上都差了好多，味道还是能给个八分的。这糖醋里脊虽然不太好吃，但是好像还挺受欢迎的啊。我上一次去城的时候是满满的一大锅，现在这点儿就是最后一点了。这刚出锅的蛋炒饭就好吃多了。这鱼汤真的挺棒的，最后咱来点冰激凌尝尝。这冰激凌都能值108。奶味很浓，刚才看了一下，它这个冰激凌的牌子是帕普拉朵，不知道是什么水平啊，反正是挺好吃的。就是它这个冰柜的温度有点低，所以说它这个冰激凌做的比较硬，挖的时候不太好挖。那么好的，咱们简单总结一下啊，毕竟它这个不是一家正经的餐厅，就是一个足疗店提供的餐饮，所以说实话实说，味道咱别奢望它有什么特别好的味道啊。有一说一啊，它有的做的确实是还是不错的，虽然有的很多菜它是差别比较大啊。我这个是49块钱抢到的优惠券，店里的原价是268块钱，然后也是有那么一套足疗按摩的套餐和这个餐饮这么一套下来啊，所以说这原价到底值不值我也不敢说啊。饮料都是原装的，冰激凌也都很好吃，如果有兴趣的话，离得近的可以来试试啊。那么咱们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希望我的视频可以给您带来好的胃口，咱们下期再见。还在这厕所都这么高级啊，还带浴室的。